欢迎您收看家庭会客室。我们在会客室里呢，一系列的跟大家来介绍婚前导航这个主题，就是为我们要进入的婚姻呢来做一些的预备。今天我们要更进一步的来看看如何来认识彼此的原生家庭。我们通常在交往当中，我们非常注意我们的另外一半，我们全心灌注在另外一方如何来认识他、来爱他，而且注意到他的所有的一些的细节。但是我们却极少花时间在对方的家庭上，所以我们可能很认识你的可能男朋友或是女朋友，但是对他的家人呢，可能是一点都不认识。那什么时候才会认识呢？通常都是开始在准备婚礼的时候呢，两方的这个家庭呢才会聚在一起。所以我们说呢，结婚呢不是只是两个人结婚，它是两个家庭合在一起。所以常常是本来是两个人是非常的恩爱的，但两个家庭一合在一起的时候就不得了了，成了一场噩梦哈。所以呢，今天我们来看看说如何来认识彼此的原生家庭，这个对我们要进入的婚姻呢是很重要的，而且影响也是很大的。今天我们非常高兴再次邀请到我们节目现场的是学员传道会的会长李长安李哥跟冯志梅冯姐来到我们节目当中。李哥冯姐非常欢迎你来到我们的节目哈。今天我们来看看哈认识原生家庭这一个主题哈。我们认识原生家庭怎么认识，而且它对这个婚姻有什么样的一个影响呢？这个俗话说啊，娶太太看丈母娘，就是意思就是说，你要交往一个对象，是这个对象是被对方的家庭所影响的。那今天很多时下很多年轻人讲说，只要我们两个彼此相爱，结婚就没有问题的，婚姻将来幸福美满。是，你只要王子遇到公主就没有问题，从此可以过着快乐的日子。是。那其实呢，其实婚姻是两个个体，但是也牵涉到两个双方的家庭。对。那这双方的家庭呢，影响我们很多的价值观、生活方式，或者家里面的一些传统，这些都会影响，而我们不知不觉的就会把它带入我们的婚姻里面。有些可能是好的，但是有些可能会造成冲突的。那这就我们都需要去重视它。那么，所以如果我们不了解呢，那会产生误解、误会。本来应该彼此相爱，结果变成彼此相害。本来应该合一的结果就是破坏合一。对。像我跟我太太，我们两个是南辕北辙，完全不同的背景。但是呢，这个因为我们彼此的认识和了解，虽然我们没有特别探讨他原生家庭到底是怎么一回事，但是因为我们这是认识以后呢，就是我个人的去了解他的家庭，不是特别要去做身家调查。那我知道是肯定是不一样的。对。那我心上就有一个准备，怎样来接受这种不同。那么然后透过了解去慢慢去认识。有些是在婚前认识，有些在婚后认识。其实我婚前知道的并不多，知道他是基督徒，但他们家也在夏威夷，夏威夷我从来没有去过。但是我知道是一个基督徒的家庭，那他有基督徒的背景，基本上面大概有些特质是我知道我们会不同，那我心理上就准备好怎么样来面对这种不同。所以这个就让我心理上有一个很好的准备，以至于我们进入婚姻以后就不会遇到太多的困难来自原生的家庭。那冯姐，我们要认识原生家庭，我们该从哪一些方面来着手呢？或者是说，这个原生家庭对我们一个人到底是有哪一些的影响？是，其实我们就是我们原生家庭的产物这个是很简单的一个道理。你是从什么工厂出来的嘛？你去看看那个工厂你就知道了。所以这个原生家庭的气氛很重要，还有这个原生家庭的这个经济的状况，其实也影响我们很多。经济的状况影响我们对钱财的看法，对人生的看法，可能是一个悲观的还是乐观的。那我在这里也不是说经济好就一定代表好，经济不好就代表对我们有负面的影响，不见得是这样，而是说它会给我们有一定程度的影响。那这个影响是好与坏，那这就是我们自己要去认识、了解的。还有这个原生家庭里面父母亲的关系我觉得那个是可能是最重要的。就说你了解一下，就说你对方的父母他们之间的一个关系，婚姻关系。是他是从一个单亲家庭里面长大，还是他从一个幸福、健康、正常的家庭里面长大？其实对这个人，对你所交往的这个对象也有很大的影响。还有家庭里面的气氛，家里是很和谐的，是彼此接纳的，彼此尊重的，还是这个兄弟姐妹之间有很多的冲突的，很多的竞争，很多的嫉妒，很多的冲突那这个也会影响这个人成长。所以我们说家里的气氛、父母亲的关系、兄弟姐妹的关系、家里的经济环境当然还有很重要的就是你所交往的这个对象，他跟他父母亲的关系。我刚提到了，除了父母本身的关系，还有我们跟父母的关系，其实也都很深远的
会影响这个人，还有将来他在婚姻里面的他的期待，或者他对婚姻的看法，还有他怎么去经营这个婚姻。您刚刚提到那个有关说经济的一个影响经济一个家庭他的原生家庭的经济情况对一个人的影响你这个我觉得很有趣可不可以请您再多讲一下对，这方面我们两个经济的背景就是不同。是像我可能以前我有提到过，我有4个兄弟6个姐妹。哇，这个只有一个老爸在赚钱，所以我的印象童年的生活就是3餐不济，就是经常要拿着米袋子去这个杂货店买米，以前不是包装的，以前都是散装的，对，每天买，甚至有时候需要赊账，那个常常我看到我妈妈为这个下一餐烦恼，那我爸爸呢就为了3餐吃饭呢心情不好，对，所以这个整个这个经济的情况让我小时候觉得说，我好不幸怎么会生在这个家庭里面？那所以说我对钱就很重视，怎么样去能够这个用最小的钱发挥最大的经济效益，对，所以一方面是节约，一方面怎样去盘算怎么样花这个钱，钱要花在刀口上面，不要乱花，不要随便花，所以这个就会影响我对整个钱财的看法。进入婚姻以后，我是在我们家乡，我什么事情都要节约的，所以呢，我是这样，家里面能不开灯尽量不要开灯，因为我太太是需要那种它是光明型的，越亮越好，所以她一到家里面一定把所有的灯都打开了，所以这个是她的原生家庭背景所致。那我是从这方面来的。对这种经济对我的影响，但是这个如果我们彼此不了解他的这个背景，可能我就产生说，为什么我关灯你要开灯？你是明明就跟我作对嘛？你这样过不去嘛？你是不是在找茬？对，那就会产生冲突。对，哇，这很大的，对，那提到我们2个人成长背景哈，那我是在国中1年级的时候，我们家就移民到美国去。那在那个之前呢，我们在台湾的生活其实应该算是中上的哈，因为我爸爸那个时候在一个美国的公司上班，我妈妈也是职业妇女，我们从小是家里有佣人的。那在那个年代40将近50年前，家里有佣人，其实好像也不错，也不是那么样的普遍，所以我对钱的看法那就绝对跟长安不太一样可是我爸爸是很节省，但是我妈妈是很有爱心，所以我妈妈是非常大方的。那我觉得我比较承袭我妈妈这一部分的这种你要说传统或者她的一些做法哈。我对人我花钱我对别人很大方，很有爱心。我觉得我也是花在刀口上，我的刀口跟他的刀口不太一样。一个是别人，一个是自己，还有很多个刀口。对，所以这个就会造成我们在婚姻里面的不同，但是都没有造成冲突。我觉得这个很重要的就是我们愿意去接纳对方与我们不一样的地方。那我看到的就是长安他非常接纳我，所以我一回家，我每个灯都开，我客厅、饭厅，然后厨房的灯我都开，因为我觉得怎么每次进去还要开灯多麻烦，先开冷灯，然后我一定先开冷气对人的奉献也是很大方，帮助人的需要。是。但是我感谢长安，就是他没有跟在我后面关灯这样子。我会关灯。我说他不在的时候我才关灯，他在就是让他开，没有关系。就是各有特色了。我在的时候我节省节约嘛，他在的时候是活在光明中，就是世界很明亮，都有好处。对。那我觉得这样的一个了解是非常重要的，就是了解对方会和你不一样。那如果我们在结婚以前，我们去有做这样的了解，结婚以后，其实那个所谓适应的困难就会大大的降低。是，不会做无谓的冲突，对。那我们知道说经济的影响很大嘛另外一种是家庭的气氛我们知道说有人你进到人家家里好像进入冰箱里面有人进去这个人家家里好像是水深火热那到底是这个家庭的气氛又对一个人的影响又是什么呢？如果气氛是和谐的、是热闹的、是接纳的气氛，或者是正面沟通的，一般来讲，对一个人他的沟通的模式也会承袭这方面，他会正面的、善意的沟通，而不是用负面的情绪来表达，负面的方式来表达他负面的情绪，所以这是一个会很重要的影响。像我父母亲他们之间的这种造成气氛就是我们家很热闹，因为我说有4个兄弟6个姐妹，对，孩子在很热闹。爸爸一回来就像老鼠看到猫一样的，全部四散，然后不敢讲话，所以那个是热闹当中又带着紧张。所以这种紧张里面，我就发现，我跟就是孩子之间，我觉得好像比较容易相处。
那如果跟长辈之间，我就会很害怕，不容易去跟他们讲话或者接近。那这个呢，也会影响到我在婚姻里面，就是我不善于沟通表达我的情绪，就是通常都是算了，或者说就是比较压抑，就是不要去跟他冲突。对，这是我过去所造成比较变成一个我沟通的模式。这是过去对你现在的一个影响，会比较倾向这一方面，比较是逃避冲突或者不想去面对一些问题。那其实这个就是从原生家庭里面来。那我刚好相反，我们家是非常非常开放的，非常有话可以说的。然后如果有冲突，其实也没关系，因为我们家充满冲突。我的父母亲是经常有冲突的，所以。这个就是不一样，所以对，在我们家里面有什么话可以说的，好像我爸妈也是有什么话就说，是可以直说。对，但是他们家就是不能说的，不说。那所以这个其实也是一个很好的互补啊。那这个我们在结婚以前，其实我们就有留意到我们两个人在沟通的模式上，那他是比较安静，他比较听，那我呢，我就是会有很多话要说，那这个是家庭的气氛所造成的啊。其实刚才也提到那个，我想在用钱的部分，我再补充一点，就是我们需要去了解对方哈，他觉得钱用在哪些事情上，他觉得是有价值的，是用在哪些事情上，他觉得是没有价值的。譬如说，长安他就觉得钱去买那个不会坏掉的东西，实用的工具、电器啦，还有用手表啦，不会坏。他觉得因为这些东西会永远在那里。黄老师最近要买手表，好，因为长安觉得这些东西买了以后放在那里，它永远不会消失掉，所以他觉得价值花对，他觉得这个是有价值的。我完全不是这样的看法，我觉得钱要用来营造人际关系，钱要用来营造气氛。这不同，对，完全不同。所以我觉得。电脑已经那么好了，还要再增加周边设备吗？不断在升级，这个重要。所以你看啊，其实搞不好是男女之间的差异。是。那我就觉得，花钱打长途电话，跟我爸爸妈妈、跟我姐姐、哥哥弟弟聊天，培养关系，这是最重要的。是。花钱买飞机票去美国看爸爸妈妈，可是你知道这种钱用了就没了。对。他的钱用了都还看得见，还在那里。那所以这个就是在对钱的价值观上面，跟家庭背景我觉得也是有关联的哈。是。那但这就是一个彼此的认识，彼此的接纳。那如果我们能接纳的话，这些都不会是问题。那他刚刚讲到家庭的气氛，那我真的是观察到长安他在沟通的这个部分，他是比较倾向于讲的不好听叫逃避，我不觉得他那个是逃避，他会觉得说。我觉得他是忍耐等候，他就觉得不要去跟他有那个冲突的可能性，不要计较。对，信主以前是逃避，信主以后呢就是忍耐接纳。对，箴言说这是大有智慧的，不轻易发怒。果然是有智慧。所以我就非常就是欣赏接纳我的这个特质。所以我们看到说这个经济对一个人的影响家庭对经济的一个经济的情况影响很大气氛也是影响很大。另外一个我觉得很重要的就是这个，我想说每一个家庭都有他们可能是世代相传的一些的传统，或者是他们有一些比较特殊的这个生活习惯。我想每个家庭都有生活习惯不同的这样两个不同生活习惯、不同传统的这个两个人呢结合在一起的时候，我相信会遇到很多适应上面的一些的问题是不是？请你们谈一下这方面。会的，像我们家的就是台湾民间宗教的背景，早晚要烧香，初一十五要拜拜。虽然家里面已经三餐不继了，但是这个不能省，所以我是常常会觉得很懊恼就是每次拜拜完以后的第二天债主就上门讨债了，所以我们家里面这个气氛也会影响不好。但这个是种传统的信仰，那这个也是我在接受主的时候，我也会有犹豫，就是说这会不会违背了传统的信仰？那还有就是我爸爸妈妈会不会不高兴？那因为我们从小严格说，爸爸妈妈的意见是最优先我们要考虑的。对。那这个也是影响这个，有时候是常常是会让爸爸妈妈来主导我们，这样的一个情况。是。其实我们今天在这边提的是从这本书里面叫《婚前准备完全手册》。那这本书是由学园出版社出的，它里面有非常非常多的这个问题就是题目，让这个准新人
两个人不是准新人，就是如果你们认真的在交往，你们就可以来回答的。那其实在我跟长安预备这样的一个节目之前，我们也拿出来做了一下。其实这个书是非常非常好的。我发现其实里面有很多很多的问题哈，甚至是结婚多年的夫妻都没有去碰触的。但是他这些问题就帮助我们来更认识对方，也来更了解自己。所以其实在这里面他就有问一些问题说，比如说你希望你跟你父母的关系怎么样呢？你们家是谁做决定啊？谁是那个最后的做决定的人啊？家里的权威模式是怎么样？那当然也有提到这种家庭的传统这样的一个生活习惯。长安刚提到，比如说在他们家宗教那个民间传统信仰，所以如果我们要进入婚姻的话，我们真的要去了解对方的家庭，他们对于你在这些家庭传统的一些习俗上面，他们的期待是什么？那长安刚刚提到的是宗教信仰，但是我认为很多婚姻里面很大的一个冲突点是在于对于这个我们整个大家族聚在一起的团聚的时候，对这样的一个传统是什么？是不是只有两个人相爱哦？你知道相爱了之后，我们还有对方的家庭，所以那个家庭对我们的期待是什么？我昨天才听到一位女士，她说她嫁进他们家门的第一天，我心里想怎么没有提早一点说？但是她的婆婆就跟她说某某人，你嫁到我们家，你现在就要按照我们家的规矩做事。那这个女士就心里想，你们家的规矩是什么？所以后来我就问这位女士，我说那他们家的规矩是什么？这个姐妹想一想，她说我先生家的规矩啊，就是婆婆怎么说那就是规矩，对，婆婆当天觉得应该怎么样，那就是规矩。所以意思就是在那个家庭里面是这个婆婆掌权，所以大家都得听婆婆的话。那我要说的是，在结婚以前，你知道吗？其实这个是很重要的。如果你觉得你没有办法接受，那你真的应该考虑要不要进入这样的一种家庭这样的一种婚姻关系。那我也要说，这个不是等到要结婚的时候才来考虑的，这是在你们可能开始发展感情的时候，你们就要讨论这一些事情了，这样能够让你客观的来做一些决定。那我讲到的是这个家庭团聚，有些家族觉得1年1次就够了，但是如果是1年1次，那不管你在世界的任何一个角落，你都应该飞过来来出席，那这其实也是一种期待。但是对有些家庭来说，中秋节和过年就可以了。对有些家庭来说，1个月1次啊，像那时候我跟长安结婚，那他们家的一个期待是1个月1次，那我觉得这个我非常可以接纳。可是对某些家庭来说，要每星期1次，那也还有一些家庭是每天都要，就是说下了班要回爸爸妈妈家，跟爸爸妈妈一起吃饭，然后再回家。对，这是一种，对。那或者根本就是你的公公婆婆或者你的岳父岳母期待你们要跟他们住在一起。这个真的不是什么对错的问题哈，真的是习惯跟传统一个不同。是。那其实在这里，我觉得吃的方面也有很多不一样，也是一定要5菜1汤的。那就是像台湾人一般来讲，一定晚餐或者吃饭一定要喝汤，一定要喝汤。我是喝汤长大的，我是从来不喝汤，冰水的，吃冰激凌的，喝牛奶的。对。我前2天到一个地方去演讲，他们招待我吃晚饭，在家里吃，我就把这个主食饭菜吃完了，然后他就说：“冯姐，我熬了非常非常棒的鱼汤。”你知道吗？我真的没有办法喝那个鱼汤。我说我可不可以喝这个果汁就好？那我觉得那个女主人是有一点失望，因为对她来说，可能那天最珍贵的就是那个鱼汤。那可是因为我那天晚上要演讲，我觉得我喝了鱼汤下去我会不舒服，我觉得喝果汁所以我就跟她说真的很抱歉，为了演讲，我可不可以这次不喝你的鱼汤？那这就是一种从小的那个家庭的气氛，或者是说一个传统。对长安来说，当他很想放松，很想好好享受一餐的时候，你知道他想去的地方是什么？可能是去夜市，路边摊，然后吃一碗蚵仔米刷，吃一盘蚵仔煎啊，他就最快乐、最满足。对我呢，哎呦，那个地方好脏哦！这是我们家的家庭传统。我们现在去麦当劳，就连现在，我已经这么大了，快50岁了，我回我娘家。你知道我们全家最快乐的时光是什么？全家一起早上从我们家走
走到不远的地方的麦当劳，哇，麦当劳，然后我们全家坐在那边吃一个麦当劳早餐。所以当我情绪很不好，我心情低落的时候，常恩就知道说啊，我带你到麦当劳去。你知道吗？这个是需要接纳的，心情就好一半。是呀，像我没有办法了解吃那个蚵仔米刷，那个好紧张哦。我觉得坐在那个路边摊，但是他会觉得那是最放松的地方，非常愉快，心情很好的一种方式。那他会觉得去麦当劳，好浪费，好奢侈哦。就对我来说，那个就唤起我童年的快乐的回忆。所以这个是，我们在结婚以前哈，我真的是推荐，就是如果你们能够去买婚前准备完全手册，它这里面有非常丰富的问题啊，两个人彼此回答，你就可以发现一些你们平常触及不到的一些层面，但是却是深刻的，会影响你们将来婚姻的关系。所以我们真的看到说，这个原生家庭对一个人的影响真的很大哈，而且它实际是带进到婚姻里面来彼此的影响哈。好不好？最后1分钟再给你们考试哈，给我们一些结语好吗？了解彼此的原生家庭，可以让我们建立正确的来接纳、欣赏对方。那我想刚刚长安其实提到了这个重点是在于接纳，不仅是接纳，我们也去尊重，也去欣赏。我们不坚持对方一定要按照我们的传统去做，但是我们愿意去为对方付出舍己，去愿意放下自己的一些坚持，去按照对方他所喜欢的去做。我想这样就是一个成熟的人，你就合适进入婚姻了。那真的是非常谢谢你们2位的分享哈，因为发现说你们2个家庭是这么样不同，但是可以互相的接纳，而且尊重，人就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婚姻哈，非常好。亲爱的朋友，我们休息一下，等一下回来节目的现场。这里有爱，有爱是你的天堂，无条件的付出是真实的喜欢。欢迎回到家庭会客室。真的，结婚不是2个人的事情，而是2个家庭的事情。不只是2个家庭，他们彼此认识，这2个家庭，他说我们人就是家庭所生出来的产物，真的是很正确。对，所以说认识只有光认识人呢，就说只是约会交往，彼此认识还是不够的，还要认识那个家庭。对，我常常说，你如果要娶这个女孩子，要看她的妈妈；你要嫁这个先生，你要看他的爸爸，甚至你要看他们家里面他爸爸妈妈，他爸爸是如何对待他妈妈，他妈妈是如何对待他爸爸。是，亲爱的朋友，我们真的是要了解一件事情哈，我们真的是从不同的家庭背景，有不同的习惯，有不同的传统，这样子的家庭呢来结合在一起，所以他们会有一些的地方是需要我们去调试的哈。像刚才讲说，不管是说吃的东西啊，我相信说我们吃的东西有一些东西是非常不一样的哈。还有另外一件事情，怎么样子用钱呢？我就可以想到说，你看在家里面也都是我整天在后面一直整天关电灯啊，那就是因为从小这个爸爸呢跟这个家里人整天说关灯关灯关灯哈，所以习惯就是这个习惯，所以真的是看到说很多人可以为这个很小的事情开灯关灯哈，可能就是吵翻天了哈。还有沟通的方式，有人是遇到这个难处的时候，他们是希望是要去沟通、去面对、去解决，有的是尽量用避免的方式、远离的方式哈。但是我们知道说，在这许多的不同当中呢，今天我们所要沟通的一个最重要的几个重点，第一个就是你一定要了解说他的家庭是什么样的一个家庭，另外一半他的家庭、他的原生家庭、他的习惯、他的传统到底是什么，一些生活习惯，这很多事情不是对错的问题。他根本就没有说这样子做才对，这样做才是错的哈。但是他们是一种习惯，所以这个东西呢，你需要去花时间去了解它，了解它还是不够的，你需要去接纳它，甚至更进一步，我们要讲说，我们要来尊重对方的一个不同，而且甚至可以享受对方的一个不同。所以今天不管是李哥、冯姐跟我们分享的，我们真的是觉得非常感动。他讲说呢，有这个冯姐在的时候，家里就是光明的；她不在的时候，我们就享受这个节约用电哈，就先把它关掉了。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接受，进一步我们来尊重，来享受对方的一个不同。对，真的了解对方，然后彼此能够接纳、彼此尊重，真的是美满婚姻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诀窍。今天非常谢谢你收看我们的节目，有事情写信、打电话、传真给我们，愿上帝赐福给你，愿上帝赐福您，拜拜，拜拜。